大家好，我是大蜡烛。这一期我们讲一个事物的历史。今年疫情期间，你们都在家 DIY 过什么特殊食品呢？因为我是天津人，所以我选的是在家摊煎饼。后来呢，又更新了工具。今天呢，我在摊的时候就一边摊我一边想，为什么我们中国古人没有发明烤面包、烤饼干呢？看了很多资料，我发现这里面原因非常多。首先还是因为古代我们因为先习惯了蒸粟米饭、蒸白米饭的吃法。然后就更喜欢用蒸这种烹饪手段。小麦虽然历史上出现的也挺早，但普及的很晚，也不太会吃，一般是青黄不接的时候才吃小麦。而欧洲呢，一直吃的是小麦面粉，所以蒸这种方式一直也没普及。我们可以这么理解啊，越是缺水的地方，更多的用烤啊、煎啊这种烹饪手法，比如大西北的烤包子、烤馕。大家也都知道，天津人均水资源在省级行政区里一直排最后。历史上天津也是个缺水的城市，所以蒸太费水，大家都尽量摊煎饼。至于小麦，只是后来才传入中国。它和粟和黍的生长周期不同，在粟和黍等粮食青黄不接的时候提供救命口粮的，一直到汉代，小麦生产技术才提升，开始磨粉，小麦的种植才传播开。不过在汉朝，面食依旧只是豪门专享。还有一点就是因为气候的不同啊，中国的小麦多是低筋面粉，欧洲小麦是蛋白质含量高、劲道强的高筋面粉，而烤面包需要高筋面粉才能制成。所以在古代，如果连烤面包都没出现，更不用说吃烤点以及好吃的趣多多了。在咱们又习惯又蒸又煮的时候，欧洲开始靠海洋文化驱动，习惯于吃便携式易保存的食物。面包是烤制的，而且较硬，不仅能抗饿，而且存放时间较长，像法棍啊、大列巴都能砸核桃。另外，面包流行离不开统治者的推崇，在粮食匮乏的时代，控制了食物就是控制了权力。国家也鼓励推行面包，让面包等于主食这种文化深入人心。因为当时普通人是没法在自己家里做面包的，不是家家户户都有磨坊，面包都是在大磨坊集中做。这时面包的制作带上了工艺化、规模化的特点。中世纪时的面包，一次吃不完，等时间变长了，变了很硬了之后，人们就把它切片，然后可以当盘子用，还有可以用来当抹布、洗碗、擦桌子，最后再扔给家里的家禽，一点都不浪费啊。而在欧洲，精致精细的糕点开始普及啊，基本是19世纪才开始的。虽然文艺复兴时期很多菜谱上就有了各种曲奇食谱，但并不是每个家庭都做。那会儿一日三餐都有烦恼，更别说吃曲奇了啊。但贵族是不一样的呀。时间到了1840年左右，贝德福德公爵夫人在欧洲推广下午茶。因为工业革命前，全世界的产糖量不高，普通市民阶层家庭啊，虽然也都有食用糖，但没那么多。当时一般是买药的时候，因为药很苦，药剂师会把糖作为一剂成分。后来糖能在不受潮的情况下去到每一个乡村。要感谢的一个重要发明就是罐头包装。罐头包装推广了现代工业化的包装，尤其是一战，直接把罐头包装的产能拉上去了，所以也就可以做大量的果酱罐头了。很多主妇就开始做创新，因为有时候果酱抹在面包上是一种吃法，那在烘烤前就把糖加在面里也是一种方式。除了糖，还有一个让烤制文化更风靡的东西——巧克力。烤巧克力饼干让烤制文化迈向了更高的台阶。在20世纪初，开始有美国主妇尝试着把巧克力切碎，搅入到曲奇面团中。本身制作者认为巧克力会融化并均匀散布在饼干中的每一个角落，取而代之的是巧克力重新变成了豆状附着在了表面上。后来这个食谱啊，通过电台报纸就变得越来越流行。当然这个食谱的发明人现在也有多个版本，不过呢，这个也许是趣多多产品的源头之一了。趣多多曲奇自1963年第一批产品问世以来，一直是世界畅销的巧克力曲奇。作为一个美食博主，我也会自己做曲奇。奶油曲奇确实好做一些，巧克力曲奇的确有难度，因为饼干的香脆啊与巧克力豆的多重口感很难兼顾。还好现在趣多多是唾手可得的，而这次他们推出了全新改版的产品，新包装中戴帽子的时尚酷盖就是趣多多的新形象。平时热爱滑板，现在的年轻人搬砖有工友，吃饭有饭友，吃趣多多自然也要交个豆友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话可以一键3连，我们下期再见。